这玉佩，你都还一直戴着呢。嗯，啊，王爷的玉好看，人更好看。 王爷，这玉佩上这些划痕，像是被利器所割。这难道还跟您上过战场啊？非但如此，他还替本王挡过一劫。上面的划痕，就是当时留下的。这可太珍贵了，下官一定会好好保管。这块玉佩，你好好收着。 做你的护身符吧。嗯，好，小姐，来，来，王爷。 这是你做的？生活不易，必须得有点小才艺。王爷，您不知道，居里啊，他贪嘴，在穆家的时候总是吃不饱，所以我们就偷偷的弄了一些食材，在房间开小灶。王爷，来，您尝尝。 王爷怕有毒，下官给您试。嗯，好吃，嗯，真好吃。王爷，您看，没毒。本王自己来吧。 怎么样，王爷？嗯，是不是不输一品阁？嗯，我们该注意说了。等以后我要是不当官了，我们就去乡下开个糕点铺子，想必也能养活自己。你读这么多年的书，是为了当个厨子吗？今日看你回来的时候，手里拿着个盒子，你是去柔家那儿？ 也带了这些点心。嗯，公主也说好吃呢。嗯，夏官跟公主那真是相见恨晚，相谈甚欢。王爷，那跟您喝一杯。嗯，嗯，嗯。那你见了公主，也这么没大没小吗？ 王爷，公主特别亲切，但是下官对公主非常尊重，怎敢失礼？上官，嗯，只敢对王爷失礼那么一点点。王爷，下官要是失了礼，那也是，嗯，王爷给惯坏的。 王爷对下官真好，嗯，王爷，王爷护着我，惯着我，还给我钱花，王爷对我真好，王爷比我爹都对我好，嗯，本王可生不出你这么大个女儿来，嗯，生女儿，王爷。 下官可以帮您，下官可以帮您生女儿。流水问到月儿圆。
情洒落你眉眼，星河如海，眼底如烟上雪。怎么办？不同意已经绕了直圈，刀刮相逢浸泡着瞬间，有空独走。下官必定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你真是喝多了，不过你却还知道哄本王开心。没有哄王爷，下官对您都是真心的，不是哄，不是哄。